起监裁。神隐将近1天，桃园市长郑文灿终于露面。18号 NCC 做出中天新闻台不换照决议，郑文灿立刻取消行程。难道是不知道怎么回答，怕说话丢掉2024总统大位吗？因此，我们尊重 NCC 的审议的结果。不过，我希望 NCC 把这个审议的依据，包括法令的适用等等，清楚的向外界来说明。似乎就怕被 NCC 2查新闻自由，阻断未来总统路，被外界称为蔡英文接班人。民进党人气最高、未来共主的郑文灿，要 NCC 好好解释清楚。同样被关台政治风暴扫到冲击未来政治路的，恐怕还有这2位。这个有没有退出或者要打败这样？我没有想到。2届任期结束，外传未来高升中央当大官，潘孟安说自己还没有规划，对你的连任造成影响，下届连任选情2年拼4年的暖男陈其迈回应不像拼市政硬，反倒态度变很软，但质询台上该面对的还是要面对。捍卫新闻自由，捍卫言论自由。国民党市议员手拿标语，以及民进党捍卫言论自由的，包含郑南榕等人照片，要陈其迈说明清楚怎么看待言论以及新闻自由。NCC 就这个换照的这个事件必须能够做更多有关审查的过程，一律做更多的说明，来减少社会的对立。跟郑文灿口径一致，陈其迈说法谁都不得罪，但在被质疑是否认同 NCC 做法。NCC 成员谁提名的？请问是谁提名的？他就突然蹦出来吗？来，谁提名？你告诉大家。你没有。刚才讲行政提名是国会通过嘛？国会的多数是谁？是民进党籍嘛？然后你再帮你以前的旧同事也再捅了一刀，说是他们这些国会同意的。2查新闻言论自由打脸自家神主牌，陈其迈低调应对，绿营完全执政，抛弃创党信念，浊世今非，成为一场大笑话。记者桃园高雄综合报道。蔡政府关中天，言论自由已死，新闻自由已死，请立刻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。